世界第一联赛果然是名不虚传啊！西班牙职业足球联盟刚刚披露了上赛季西甲联赛的转播费分成结果，前3名毫无疑问的被黄、萨、净3支球队占据。然而比较扎心的是，皇马和巴萨的1.579亿欧和1.564亿欧的收入，放到英超只能排到第11位和第12位，甚至排在了小蜜蜂之后。而上赛季英超排名垫底的南安普顿，分红金额也达到了1.25亿欧，这个数字也超过了西甲第3名马竞的1.081亿欧，真的是想到会有差距，但是没有想到差距会这么大。更可怕的是，今年夏窗英超的转会支出已经超过了西意、德法4大联赛的总和，而且优势还在拉大，这英超世界第一联赛的位置恐怕是要越做越牢固了呀。